什么时候也给自己弄一辆？哎，你这玩笑开的，我这么一个司机，这辈子也赚够这么多钱呢。哎，能天天开着也挺厉害的。这体重，哎，吃了没？来根油条。不了不了不了，谢谢啊，我得赶时间见人去了。得嘞，慢点啊。哎，喂，好的好的，我一会儿就到您那儿啊，最多40分钟，啊，半个小时啊。 我这会儿，啊，我车来了，车来了，那我马上就到啊，再见。哎，别急，哎，我文件，结果，哎，师傅，师傅，停车，师傅。哎呀，老板，买菜去啊？不是。 你去送饭去，送哪儿去？我帮你跑一趟呗，就当锻炼了。啊，不用了，这单我得自己送。哦，那行了，那回见啊，老板。晚上我去那儿喝酒啊。哎，大家注意了，看我秀一波操作。嘿，我去，怎么搞的？哎，算了算了，看来今天的状态不太好。 好好吃饭。 我说你端详什么呢？快点下呀！哎呦，你别催呀，我在想想。哎呦，小李，哎，这是准备去开店呢。嗯，够勤奋的啊。两位早啊。嗯，我这匣子不知道怎么着了，最近时想时不想的，你帮我瞧瞧呗。哎，哼，我试过了，这招不灵。 哎呦，咱们也不为难小伙子，回头我让那……啊！我得赶回店里准备一下。您二老啊，慢慢下。哎，不见啊。哎，您慢走。这小子哎，手开过光吧？开没开过光我不知道，反正手是够快。我说。 你还下不下？每一个人带着自己的故事，来到这座城市，去追求自己或平凡，或精彩的人生。而当喧嚣归于平静的时候，他们总会来到小馆，寻找一份记忆中的味道，用美食来慰藉自己。红椒锡纸鲈鱼，哇！请慢用啊，谢谢啊。哎呀。